因为它在水里面游泳，咕噜咕噜咕噜。为什么？它在海马，它在水里面玩啊。那你还把它肚子会亮。那肚子会压咯。很亮耶，对。你喜欢它啊？你喜欢它吗？我的屁股。为什么要唱我的屁股？哇，我变屁股哥了。这你唱。好，什么歌？我看一下。啊，流水声。怎么样？我的屁股，屁股，好多好多个屁股，放在天上，两瓶好多屁股。屁股，我的屁股，我的屁股，我屁股，给我好不好？给你屁股，我有屁股。接下来是。